那米血超好吃的。适合重口味的人吃，它的味道还蛮重的，肉是稍微有点嚼劲，外力非常的酥脆，它是好吃的啦。它整个麦芽的味道非常的浓醇，好好吃哦。怪不得那么多人看。对啊，怎么会这么嫩？好可怕哦！我贵妃啊！今天咱来到鹅啊寮夜市。哪讲这个鹅仔寮夜市呢？伊讲叫做海边的夜市哦，因为伊伫咧鹅仔寮海边的堤防边哦，内底唔但有咧卖食的，嘛有咧卖用的洗面、洗衫、洗裤、洗马桶、洗内裤的物件。洗裤哦。啊，这个夜市的观光客较少哦，大部分拢是高雄的在地人咧来洗。但礼拜拜四5、6点的时阵，你一定会发现足侪人咧遮洗夜市食物件，晒海风看肉粽角。安尼咱就起来带大家看下肉粽角内底到底有偌济人。我要1巴掌给你打过去。安尼咱就来带大家看下鹅仔寮夜市内底到底有啥物好食的物件吧。在影片开始的进前呢，记得给我起订阅、起赞，把影片分享出去，开我小铃铛，才袂漏到点所有通知哦。我们刚才已经拍完卡拉中药炸鸡了，我想它人超多，里面绕一整个一圈呢。我们刚买的鸡软骨啊、中翅啊，中翅就是中间那一节哦，还有一个腿排跟鸡米花，感觉是不错吃啊，没有到很油腻的感觉。我先试看看，很好吃哎，炸得好脆。它炸得非常酥，它里面的肉很嫩，不会柴，好好吃哦。怪不得那么多人看。对啊。它口味算偏甜，它的鸡米花虽然小块哦，不过它的粉很薄，所以里面的肉其实很饱满。然后它可能是用鸡腿肉做的，我也不晓得，很嫩哎，它的肉。再这是它的腿排哦，它腿排的肉也是很多汁。刚刚在排的时候，一直看很多人买腿排，我们就跟着买腿排。那这件事真的好吃。腿排40，美味程度我是可以接受的，而且卖的也蛮便宜的。我刚刚这样子买一买，8告，我喜欢，拜拜。这一间呢是在鹅仔寮海边夜市的鹅仔煎哦，它没有名字，就发财车在卖的，感觉是蛮脆皮的。我看它在煎的时候啊，还蛮厉害的，勾芡的，没有很割，不会像鼻涕。它这个面粉，好像有一点蛋饼的感觉。对，它感觉是脆皮的感觉。那我先来试看看，脆皮的，鹅仔有点偏小颗，一份呢是70块。鹅仔煎我比较喜欢吃脆皮的，我觉得吃那个太白粉太多的好恶心。你怕吃鼻涕？对。它味道算不错，还蛮好吃的，蛋香也有出来，然后里面是小白菜，鹅仔差不多都这么大。蛮传统的，反正是好吃的，很脆皮耶。除了鹅仔稍微小了一点之外，但是蛮多颗的啦。那一份70我还能接受。然后这一间呢，我们刚刚买的是日品排骨酥哦，这也是排队的名店啊，在夜市里面蛮多人会排的。它其实算还蛮大块的，好吃，是嫩的哦，有点嚼劲。调味还不错，然后外皮的面衣呢是脆的。这边排骨酥也可以买，听得到声音吗？有啊，很明显，大声啊。肉是稍微有点嚼劲，外力非常的酥脆。其实我拿到现在呢，它有一点冷掉了，不过它的面衣还是酥脆的。可是它这个咬劲咬起来不会让你嘴巴很酸的那种咬劲，不会不舒服。对，就蛮刚好的。我真的还蛮喜欢的啊，它调味调得非常刚好。但是是不是也算甜呐？这边对，甜甜的。这边的炸鸡是不是都炸物是不是都甜甜的？算甜的这样。我们要买小份的，量也是蛮多的。有经过我也试看看，还50块。接下来这间是从屏东上来的东山鸭头，它没有招牌哦，就是一个发财车而已。这间也是排了蛮多人的，我们来试看看吧。我买很多东西耶，米血、脖子、鸭舌头、屁股什么有的没有的，这样才240，超便宜的。这么便宜哦？我刚以为要300。我以为300多。看米血好软哦，
米血超好吃的。适合重口味的人吃，它的味道还蛮重的。Olen，这间东山鸭头好吃哎。为什么 Olen 也很好吃啊？这是骨轮，我最爱吃的这。它的东西可以买，很好吃哎。这鸡屁股，这是屁股，口味有够重。它的脖子的肉啊，非常的多，就已经差不多骨肉分离的地步了。你只要蹭一下，肉就下来了，好吃。我们现在在吃的当下，后面很多人在排队。然后有个小姐说：“哇，我怎么来了？每次鸟蛋都卖完了。”我们刚才也要买鸟蛋，可是鸟蛋也没有。没有。这间也非常值得你过来试看看，好吧？接下来我们来吃的这间呢是大叔臭豆腐哦，它的臭豆腐其实是在高雄还算小有名气哦，因为它有一点臭。然后炸的呢，它的那个臭豆腐的孔隙啊非常的多，满满的孔隙。它这个孔隙呢是专门吸附酱汁用的，所以它的酱汁呢也非常独特，非常好吃哦。我们来试看看吧。看起来很脆，很酥。它外表炸得非常香酥，里面带有一点嫩感。那我们来试看，加上它的泡菜，它的臭豆腐加泡菜，就变得非常古早味，很好吃。但是泡菜有没有很古早味的感觉？你加泡菜比较好吃哎，对不对？臭豆腐的灵魂真的是泡菜，真的，它的酱汁也不错哈。等下怕会有观众又说贵妃自都爱吃臭豆腐，超爱，会臭的就爱。然后这是加上他们塔香酱的，他们有个塔香酱，敢吃辣的再用，它会加10块，这是60，味道会变得比较重。它跟入竹夜市的迪哥臭豆腐比，我会比较喜欢迪哥臭豆腐的口感，我比较喜欢啊。口感它里面迪哥是嫩的，它这个呢就是酥脆，里面带一点嫩的，但是要小心吃，让嘴巴会刮烂。它的泡菜我是还蛮喜欢的，它的泡菜很适合搭它的臭豆腐，很厉害。那臭豆腐的灵魂真的是泡菜，因为它辣椒很辣哦，你会觉得辣是不是？如果你经过这间大叔臭豆腐呢，也可以过来试看看，也是不错的。再来呢，这是阿姨卖的麦芽糖，它骑着欧兜拜在夜市里面卖哦。那他是说呢，他礼拜四如果有在这的话就有来，没来的话就没有了。它这一支呢是20块哦，里面有加梅子跟梅粉，外面会撒上梅粉啊，纯手工的，它的饼干也非常的厚实哦。这就是古时候的味道。那麦芽糖我刚刚有偷吃一点，有一点那个一个花香的味道，还没有，它外面就是杏仁饼，还不错吃哎，蛮香的。核桃饼、杏仁饼，然后很甜，虽然很好吃，不过甜到我有点受不了。我吃应该就不会觉得甜，它是好吃的啦，它整个麦芽的味道非常的浓醇。它这麦芽糖的梅子好好吃哦。那这支麦芽糖呢，它里面会加上梅子哦，那梅子是这支麦芽糖的整个精髓哦，所以一定要加梅子。然后它的梅粉啊，也多了一个画龙点睛的效果，我觉得非常棒。这一支一定要买，一支才20块，建议可以多买几支，然后放在冰箱。不过阿姨她都是一支纯手工做的哦，所以会稍微等比较久一点。她如果有排的话，有放扛棒的时候啊，听说都会排得超级长。那因为现在呢，阿姨她没有放扛棒，刚刚我们前面大概只排了10个吧，那现在剩下2个。记得有经过的话一定要买哦，一支20块而已，还不买爆，好吧？现在这间呢是北港青肉羹哦，它在夜市里面算是在地人会来吃的一间肉羹哦。人家说呢，它的肉羹非常厉害，我们来试看看吧。它一碗小碗的呢是55块，大碗是65，加米粉跟加面都是60块。它的肉很嫩啊，它肉也是嫩的，它肉是嫩的，很好吃哎，而且超嫩的。你看这么嫩的，好可怕。它的羹整体也是好吃的，勾芡不会勾得太重，然后里面的笋丝啊跟香菇片啊都有提味哦。最后有加上香菜，所以你不加香菜要记得跟老板讲。这样就算是再热还是好吃，是不是？它是热的时候吃你也会把它吃完的那种。如果你来你就想要吃饱的话，你就加个油面或是米粉还是意面，吃个小东西垫个胃的话，点它青肉羹来吃就好了。好吃，我还蛮喜欢的。先过来吃哦。
再来我们吃的是祥记的豆乳鸡哦，它的豆乳鸡翅呢非常厉害哦，赶快吃看看吧！一次买了3只，它的鸡翅感觉也是炸的还蛮厉害的，好嫩哦，它豆乳鸡翅，什么鬼？就鸡翅啊，什么鬼？很嫩哎，它的豆乳香也有出来，它鸡翅真的很嫩，你看我撕开。 超嫩的，剥一下就下来了。它的豆乳味也算很重，但是很香的那种，很香又很重的豆乳味，很好吃的，一只25块。它肉很嫩，对不对？常常会排队，所以有经过看到少人的时候赶快排。它动作其实还蛮快的，所以排一下就排到了，要记得外卖哦。有没有觉得画面很熟悉啊？我们要到家啦！ 买完弥陀因的臭豆腐呢，就赶快回来，他们就刚好要收了，然后请老板娘帮我做最后一碗外带哦。那老板娘也很客气，她马上答应我说好，那她做给我这样子。那这个弥陀因呢，它礼拜6呢也会在盐城区的桥下夜市，就是博尔夜市啊，基本好像该秒个盐店波雅奇也快。鹅寮夜市这边呢，它是礼拜4，那我来试看看吧。 我刚那个臭豆腐一打开，家里就全部都是那个味道，臭死！找不到臭豆腐超臭，哦，还不错吃耶。那这间弥陀因臭豆腐呢，也是在地人哦会来吃的一间清蒸臭豆腐哦。然后刚刚老板娘特地跟我讲说，你如果吃的话，你可以把臭豆腐先咬一口，然后让它那个里面的那个孔隙出来之后啊，再浸一下汤汁，然后再吃，这样味道会特别不一样。它臭豆腐差不多这样子一口的大小啊。 哦，它的孔隙是比较绵密的啦。他说浸一下汤汁，再吃味道会不一样。我还没有吃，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超级臭。还是没有春日臭啦，春日比较臭。它那个是臭到有一点水沟的味道，那个不一样。它的主血是脆的，它整体的汤头呢偏甜。我在想说，是不是他们那边离台南近哦，所以很多东西都偏甜。哦，对啊，我们今天吃的东西都很甜，对，炸的也很甜。它的臭豆腐好吃，可是我怎么一直感觉吃到杂菜汤了？杂菜汤你不是刚好也很爱？他现场的人其实蛮多的，阿文是刚好他已经没有办法做内容了，他已经是收炉子了。我就拜托阿姨说，可不可以帮我做1碗外带？我这边纯外带你啊，这样我就好，那帮我做1碗这样。我买这一碗也蛮便宜的，才70块。70块，它里面料蛮多的，不是因为我们要拍所以来给我们比较多，它是真的料就这样子。瞬间如果天气不热的状态下，我很推荐你们去吃。高丽菜很清脆，然后豆腐呢软嫩，又带浓浓的臭味，它汤头味道蛮浓郁的。臭味很浓郁。臭豆腐臭味很浓郁。这间呢也是鹅寮那边在地人会吃的哦，所以你有机会呢过来这边，你也可以去尝试看看，它刚好就在路口而已。呵。今天呢，咱这个鹅寮夜市介绍呢到这为止啦。我今天呢是觉得都偏甜是因为离台南很近的关系，是不是？所以什么东西都偏甜，还是你们靠台南东西都很甜，是不是？反正今天鹅寮夜市的东西呢，这几间其实我个人都很推荐，都还蛮好吃的。那你们有空过来的话，也可以试看看哦。我非常推荐你们过来试看看，每样东西呢都不错。安尼今仔影片到这为止啦，介我影片呢，记得给我起订阅，起一下赞的，把影片分享出去，开开我的小铃铛，才袂漏高点收尾通知哦。再开。看你在吃，我等一下也好想一口。我等下留一口给你吃。我说一口，然后你真的要留一口给我。